第11条跟第12条规定投影在荧幕上。那我大概要做一个说明哦，就是我环评法第13条之一有一个规定哈，是说开发单位呢未于期限内补正或补正未符主管机关规定者呢，主管机关应函请目的事业主管机关驳回开发行为许可的申请哈，有这样子一个规定，就是说开发单位若补正资料未符规定，主管机关可以函请目的事业主管机关驳回。那初审作业要点第11条的规定是针对环评法的这一条规定，所以他认为说，如果开发单位的补正资料呢，如今初审会议认定未符规定，然后呢需要提报环评大会审查决议认定未符规定，然后我们才会依环评法第13条之一第1项的规定，函请目的事业主管机关驳回开发行为许可之申请。我想这样的说明，张老师应该很清楚，说这一条跟我们昨天的案例其实是没有什么，昨天的案子是没有什么适用的关系。不会没有，他就是都没有变啊。这个部分他都没有改啊。这个部分哈，因为昨天的决议并不是说昨天有补正未符规定。请问昨天决议是什么？昨天并没有人提说补正未符规定。管昨天的决议是什么？白纸黑字是什么？我是跟老师解释一下第12条。昨天的决议是什么？你今天又讲昨天跟老师说明一下这个初审作业要点第12条的规定哈。初审会议如已获致结论，再要求开发单位将补充或修正相关事项送专案小组或相关机关确认后，再提报本会审查时，其确认以一次为限。好，那我想在座有很多环评委员针对这一条的适用呢，应该是很清楚，就是说，如果我们专案小组列出一些事项要开发单位补正，而且在提大会之前要确认的话，我们就会依这一条的规定，送请原提意见的委员、专家学者或相关机关呢，再进行一次的确认。那这样的确认是以一次为限。那昨天也没有跟这个昨天的讨论也跟这个补正事项无关。这个科长，这样我们把它分成2个部分哈，一个就是我们一个第5次专案小组的会议，我们在时间 agenda 里面就是2天的会议，所以今天的会议完了以后，才是这个专案小组的正式的结论，就是这样哈。但是刚刚我一直在强调，为了明天的会议，我一直很尊重的这个刘老师，我一直跟大家说，我都跟媒体都这样，因为刘老师要来，所以我们要听他的演讲。听完以后，我们还给他15分钟，我都这样讲，然后我们再来做结论。只是一个主席或者一个业务单位这么重大的案子，我们不先做一点 homework， 那今天怎么跟大家来做一个报告，来做个讨论啊？所以刚刚欧阳老师他是我们的前辈，他参加这么多昨天是他在他自己在做报告的时候，那提出来这样一个想法，好，那我个人觉得是不错，所以我就说这个部分是我们今天开会的一个建议，也可以讲说，可能我也没有讲的就，因为明天要这样开会嘛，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2个东西把它提出来。所以这2个提出来不是我们最大的这个公约数嘛？欧阳老师说，在过去我们专业小组永远开会的时候，都是一个有条件通过的一个方案出来。那这一次我们特别弄了一个不通过的一个方案出来，要把它出来。那把这2个方案东西，大家今天一起来把它3读通过，也不是蛮好的吧？那如果今天很多老师对于这意见里面，如果你有不妥的地方，你可以去修这些文字嘛。我觉得这不是一个专家小组很好的这个会议吗？好，当然我今天听起来，大家也有说，委员是不是觉得我们应该要来做一个投票，要把它搞清楚，是用一个案子出去。我想这是另外一件事情，好吧？我们先把这个有条件没有条件，通常是开会完了，先把程序先走完了。如果大家觉得这个不对，我们再来考虑，好不好？张老师是不是这样子？我们先把昨天的 agenda 是这样出来。我也同意刘老师，我们有10分钟、15分钟，把你的意见也谈出来。我常常也用很多的机会跟大家讲，从头到尾我都知道刘老师的这个主张啊，我想我们都很清楚啊，因为这是一个不好的一个地点，我常常用你的这个话也都在讲，所以这个部分我还要再请刘老师，觉得这个地方是什么不好的东西，我把它写得更清楚，其实就是这个意思啊。那如果说这个地方对健康这个风险有什么程度，我们也把它也写清楚，大家知道，如果东西写得很清楚的东西，除非我们环评委员是看不见的。除非我们环评委员是听不到的，好不好？我想我们大家先尊重大家每一个人的部分，我们再来看是不是这样子。我们先把这个昨天的意见是在这个地方啊。所以是不是归零没有两岸并存这件事情才能讨论下去啊？
又有会议结论，我们都不在呀，我们怎么会有结论呢？我还特别到你问你说，是不是不会有任何结论说我可以走？那怎么会变成又有什么？昨天我们讲的就不算，你们写的就算？那个参选兄啊，我还是在讲说，归零可不可以？主席讲的话才是话，我再重复一遍，好不好？我再重复一遍，昨天开会没有结论，没有结论，只是为了今天开会，我们做一个开会的方向，可不可以？我报纸就是这样写啊，令人痛心呐、啊。对，谢谢。我想，对，因为我们专案小组，对，你要问我们，那你说水，那水它现在要全部用海水，变成我没有，我对水我就不能否决了，但是对整个我是有意见，所以就变成了从整体是一个案，但是个别一个项目，我表达水的部分，它既然全部用海水，我就不能再去说它没有那个，已经它也不用。那个大都院没有开，他说开不开是政府的事，不开就由他另外用海水，所以变水我已经没有这一项这个issue，我已经没有办法再否决它。但是对整体的，因为你一个专案小组每一个角色不一样，所以做专案小组是一个整合，所以整合的话就包括有从整体考量不应该开发那一个issue，所以我才提这样的一个建议，对不对？因为我们是专案小组来的，因为我不是委员，所以我才用这个角度讲话，再把我的那个动机说明清楚。好，那个陈委员，我想这个，开会开很久了啊，主席大概也是承受到很大的压力啊，所以主席刚刚讲了几句话，或者我听错了，或者是主席口误啊，所以应该要加以澄清。第一个，主席说，主席讲的话才是话，啊，恐怕不是这个意思啊。不是。对，当然不是。我相信我刚刚是说跟秘书处这两个之间，对。好，第二个是说，刚刚这个主席说，欧阳教授说，过去初审小组的决议都是有条件通过，这个我猜也是口误，要不然就是我听错了。因为过去初审小组也有否决很多，也有大概10%的案子是否决的决议啊，并不是说所有的案子都是有条件通过，这是第二点。第三点，刚刚主席讲这个是我们是初审小组啊，到最后是要送到大会，由投票委员们去做决定。这投票委员这4个字，我听起来就很刺耳了。我也是投票委员，那投票委员如果被解读成投票部队的话，好像就不太好啊。所以我不是要针对主席，我最后要讲的是什么？我们不要再讨论这个了嘛。昨天到底有没有结论？昨天是不可能，昨天就算是有结论，也是不合理的结论，因为昨天在座的委员已经很少了啊，所以我猜主席也不敢昨天做那个结论，或者是有所误会。我们不要再花时间讨论昨天到底怎么样，我们是不是可以归零？刚刚哪一位已经提到，昨天最后我们归零嘛，我们今天只是闭门会议，我们今天来走，今天来讨论，今天来做决议，可不可以？这是我的建议。对，我想谢谢我们通常是这样子啊，在任何一个地方开会，我们就算前次开完会以后，应该有个会议记录，有一个会议记录到下次开会再确认上次会议，这才是一个比较正常的哈。所以我们其实，在昨天的这个开会里面，我试图的就怎么样去把它变成一个正常的运作，所以我们把它很辛苦的把它切成2段式的。所以昨天等于是把所有的这些东西都做完了哈。我也特别在参选这个张老师离开之前，我们说我们不会有结论的啊。我所谓不会有结论，只是可能这个用字，我现在慢慢学习到这个我们这个在学校里面教书，我现在知道不会有结论，说 sorry 哈。但是我的意思说，可能我应该对于今天的开会，我应该有个 agenda， 所以应该有一个方向去让大家去开会。所以我从头到尾我都一直在跟每个投票，我都在等尤老师的这个报告。所以我刚才你看，我一直都在等他。所以换句话，尤老师东西没有出来，我们就不会有结论，在这里，好不好？所以我还是觉得，就是说我们是不是通常我们在开会之前的时候，也不可能说今天现在马上就来讨论结果的事情。我还是觉得，就是刚刚欧阳老师的提醒，我还是把那个文字我再说。我们过去在开会的时候比较
传统的像专案小组很多的开会，大部分都是设立一个条件，然后让他有条件通过，这是一个方，就是让他过，但是不过就是不过，就是在这里哈。所以确实很难得看到一个是说要让他是不通过，又有一个条件通过，那这个是机会比较少。但是我刚刚也跟大家报告过，过去有重大的案例，我们曾经也有这样一个建议。那我们大家也都承认了，国光石化它是一个很重大的案件。我们也同样的也知道，现在这个牵涉到政策环评，牵涉到国家整个石化产业的这种情况之下，昨天欧阳老师说，我们在这样的少的人的情况之下，我们是不是可以做决定？好，所以我觉得他昨天给我建议的方向就是说，作为我们今天开会的这个方向。所以我觉得刚刚陈老师讲，我们是不是就先归零？反正今天其实 nothing happened， 好不好？那我们就等于是说，唯一的要去讨论的就是我们有两个这个 recommendation， 一个就是说是不通过的，一个是通过的部分在这里做好。那我们先把这个比较简单的部分，像欧阳老师所谈到这个水源的部分，我们把它这个通过不通过的这个案由，我们先看一下，或者是其他东西比较少。那比较可能麻烦的部分，像这个海洋地形的或生态的部分，或者我们把它这个摆在后面，是不是用这样的方式？要是是不是可以？我们就先把这样东西一给出来，把简单的先看看。欧阳老师同意，还有生态的几位老师参与比较多的，那大家比较觉得这个不清楚的，像健康或者湿地的部分，或者是我们把它分成两个阶段讨论，好不好？是陈老师这样可以？要先听他。既然有 PowerPoint， 我还是回到我第一个这个程序问题，可不可以这些